母产后有阴道松弛的问题，有时候一大笑或者打喷嚏就会不小心漏尿，甚至已经影响到了性生活，这种情况该怎么办呢？其实这是很多产后妈妈都会遇到的情况。怀孕期间，随着子宫不断的增大，会长期压迫盆底肌，而在分娩过程中，阴道及周围组织被拉伸，所以产后出现松弛啊、漏尿啊、性生活感觉变弱，往往和盆底肌的松弛以及组织受损有关。另外，私密处也会随着年龄增长出现老化，胶原蛋白流失后，湿润度下降，酸碱环境也不稳定，也会加重这些不适。如果是轻度到中度的松弛问题，可以通过紧缩真奶改善，帮助提升组织的支撑力和紧致度，同时对轻度漏尿也有一定的辅助改善作用。如果松弛和漏尿比较严重，影响到日常生活和亲密关系，就可以考虑八爪鱼紧缩术，通过多点位环绕式的紧致提升方式，更全面地改善阴道的支撑力和紧致感。